只为看清你的容颜。一个，哎呦呀！永恒的幸福，爱的花朵，别想，非常六加七呀！老公，今晚到我房间睡。我不去。为什么不去？今晚我要陪小孩睡。哎呀！去不去？哎呀！去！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嘛！哦吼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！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你随便吧。哎呦我的妈！把我的梦想就卖了3两3，换来了条白饭，一日3餐，熬一壶。有人。第2杯事情有功，顺德振兴，特赏至黄金500两。赶紧指，金王人搞不清实力的差距。飘过了多少个春秋啊，大风大酒啊，日日夜夜把愁眉累得像条狗啊，我手成翅膀。问我从来没负过任何人，为何又要领略无情的他人？哎呦我的妈！回来啦！梦想，梦想。一生为你暖一身伤，为让时候这个为你风大，是内心复杂，若总有人爱。可不是轻言所见，我是万万不相信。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
我把我的香买了303，换来了灶台上的一日3餐，熬一锅时间呐，浇一头东西，我忽然想念自己曾经。哎呀，完了！越一根烟。老公啊，我给你个选项，你今天要是选对了，你就能得到100块钱；但是你要选错了，你就得去做饭。你是选 A 还是选 B？ 说话算话，必须算话。选 B。大哥，你别笑，你懵了吧？脑瓜子是不是懵了？我把故事酿成酒，一两相思一两愁，我敬命运难入喉，才敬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！哇my K， 哇 my K， 哎呦我的妈！哇 my K， 空空看。思念你的情，依旧在水岸。爱着你的心。没这状态了。这夜无眠，一见到情意无言。像你这样的大喝酒一定很厉害，人们欣赏你然后喝酒就高开。你等着，我先去洗个澡。不要，我去推了他。为什么？南疆城堡。 You gotta live your life, you gotta treat your life. 不好意思，没这个状态了。对了，状态了。没这个状态了。老公，干啥呢？在给你拼衣服呢。你看后面。要早上的一日3餐，熬一。存了钱干啥？长大了？长大了当娘们儿。干啥？当娘们儿。你别笑。这个学的这话。起来呗！一天光看手机。起来！哎呦我的妈！情人的小情。哎呦我的妈！爷爷，你孙子谭明辉，他加班没法回来看你，让我来给你送点东西。没亲自来看你，千万别生气啊！一定要保佑他发大财。哎呦我的妈！一个多情又无情的人啊，那种情侣我不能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一个多情又无情的人啊，那种情侣我不能。起来吃饭了！滚！我说要是不抬我。一个多情又无情的
的人吗？就像天边月镜子里的花，落下了最烈的树。勇敢勇，他是友情不说，有的已经像个电影很神奇哟。然后在个言论场上下空球，我不努力所以我没有察觉。关心大海，关心上。哎呀，别生气嘛，快上车！快上车！哎，你这人，哎，快上车！是我真的真的爱你，你那么这样的。哎呦我的妈！让人打我，干嘛有事事？你信不信我明天就去跟你离婚？离婚也是明天的事，今天你还跟我的人，下课睡觉。哎呀呀！见娘们可不像好人呐！现在就回来。妈妈呢？妈在家。那妈妈在家不好了吗？你哭什么呢？我就想你。那快快回来啊！你现在就回来。一生都遇见我有我心在只要过来。对某人过了节，对某人日过月，说是有人下辈子我正在一个多月走开！别生气了嘛，烦人呐！媳妇儿。走开！哎呦我的妈！姑娘，你看咱们东西掉了吧？别跟你妈似的，这样哐一下往这一堆。来，你看爸爸的啊，你看爸爸的，咱们东西掉了吧？跟小裙子这样。哎呦我的妈！这个，然后这边一夹，这边一夹，然后这样蹲下，这样一拉，你会吗？来，你来。仰望优雅的漫步绿电草坪，人鱼在石头墙壁弹奏着抒情乐，我听是透明颜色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有没有喝醉了？我
我按时段来，我会回家的。再往有点胖了，我怎么搞？几十岁了，现在吃老婆不好吃嘞。一个多情又无情的。再回来走啊！这不是如果了吗？不是。你妈和我爸谁漂亮？你妈漂亮。那你妈不伤心吧？那我妈漂亮。那我妈不伤心吧？那你说他们两个谁漂亮？他们两个都漂亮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大妹妹这个大门上，我郎三郎啊，心儿里跳得慌啊。想看你是陪我走过风雨的人，是我上辈子修来的福分，而我今日多那日月星辰，我愿用真心爱你一生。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要厉害！大哥，会背了吗？会了。万绿丛中一朵花，我的奶奶你喊妈。天苍苍，野茫茫，娶了媳妇儿忘了娘。遥知兄弟登高处，别生儿子靠不住。人生没钱路难走，有钱身后全是狗。锦瑟无端50钱，赶快还我压岁钱。都无钱，面无言，口袋空空又一年。抽着烟，望着天，能活一天是一天。上有老，下有小，人到中年好烦恼。叹着气，喝着酒，能活多久是多久。哎呦我的妈！若不能哎呦我的妈！梦的心碎，错过了谁？啥？别走了！我等你最后一次。我的天哪，这是啥？我可以把你买了，让我在你肩膀靠睡。如果今天我们不要分离了，快乐好出现。我可以把你买回去，我是会是这样交给。哎呦我的妈！妈妈，为什么爸爸什么都不怕，就怕你呢？因为爸爸爱我呀。那你什么都怕，为什么就不怕爸爸呢？你是不爱他吗？一定要吵赢吗？一定要分个对错吗？一定要把所有难听的话都说出口，然后互相伤害才能满意吗？如果是的话，那我让你赢好了。饭吃了一半，他接了个电话就出门了，说有工作要处理。不是1次2次了，我好不容易做的饭，还以为他会夸我。妈妈，等你死了，我要把你埋在门口。
为啥呀？因为我想你的时候，我可以把你刨出来看。有人，那你可别埋太深哈，以免刨的时候把你累着。不行，不埋那么深的话，狗会把你刨出来的。哎呦我的妈！但是我懂得我心里的流过的春春随着想念你了解，怎么来遇见你分享我情节，既然起了情节换来一些不喜欢这个世界。哎呀！哎呦呀！浓浓的心盛开的花朵，也是啊，非常六加七啊！我可能要这个。那咱就这样跟妈妈说话的。